大家好，我是爱原神，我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 4.6 版本攻略原神枫丹 4.6 水神同物15个全收集路线。旧日之海诺斯托伊区，今天来找一下 4.6 版本的水神同全收集。首先传送到佩特利格镇右上角的副本，传完了以后呢，往地图的西南方向走，这边一直要跑到山顶，然后这座山比较高啊，然后大家跑到一半的时候可以先回复一下体力。看你回复完体力以后呢，再继续往山顶上面爬。看你来到山顶，这个水神童是第217，然后继续往地图的南边走，从南边飞下来，往下面看，下面有一根柱子，柱子上面这里是第218，然后右转，再往地图的西北方向走，穿过这一个钟楼，来到后面，后面可以看到有个房子，房子前面有一棵树，用这个神通藏在树后面，就直接跳上来，这里是第219，然后打开地图，来到右边的褪色古堡，首先传送到最上方这个锚点，传完了以后呢，回头先来到传送点这里，然后左转，再右转，走出来以后呢，再右转往地图的西边走，走过来这边有一个书架，然后前方漂浮着一棵书，然后点一下异技能，然后它就会暂停，这里点拾取，拾取完成以后呢，再点放入，然后点确定，然后这个门就可以进去了。放完以后呢，长按异技能，然后书就会散开，里面这个神通是第220，然后来到褪色古堡，传送到中间这个锚点，首先往地图的东北方向飞，飞过来以后呢，这边是第221，然后还是传送回去，传过来以后呢，回头往地图的西边走，西边走过来，西北方向跳下来，跳到水里面呀，水下这里是第222，然后打开地图，还是传送回中间这个锚点，首先也是回头往地图西边走，走过来以后呢，左转，走进来再右转，然后一直沿着道路穿过一个怪物，接着再上楼梯，然后继续上楼梯，来到尽头这里右转，然后又会看到一个楼梯，继续往上面走，然后继续右转，看到一个蓝色的机关，打一下它会变成橙黄色，接着会出现一块地板在中间，我们直接踩上去，然后再踩到第二块地板，它又会带着我们慢慢的向上面走，啊，然后又踩到下一块地板，前方还有一个蓝色机关，也说打一下，它
它又会变成橙黄色。这里直接点进入，我们飞到最上层，然后首先还是先点梯键，然后再点意境了，然后这本书就会暂停，也是先点拾取，然后再点放入。放以后呢，还是长按意境了，书就会散开。这里面是第223，然后打开地图，来到最下方这个锚点，传完了以后呢，首先回头，先走到这根柱子的最上方，找一个比较高的地方，然后回头往东边飞过来，打开风之翼，这是第224。接着继续往地图的东边飞，关了以后呢，再继续往地图的东边走，然后找一根柱子爬上来，找一个比较高的地方，打开风之翼飞下来。这边是第225，然后来到地下，传送到亚努斯之门左下方这个锚点。传完了以后呢，首先往地图的西边游，西边游过来，绕过这根柱子，然后慢慢的左转，然后往天上看，在地图的南边游到上面，这边是第226，然后回头再往地图的西北方向游到最下面，游下来以后呢，再慢慢的左转往地图的南边走，在屏障的上方直接穿过去，这是第227，然后打开地图，传送到切萨勒姆宫。直接走过来就有一个雕像，我们爬上来，这是第228，然后下一个神童的位置比较高啊，左边这里有个现实挑战，我们可以直接开这个挑战来拿这个神童，这样的话过去方便一点。在前面石柱的上方，然后再一直跟着现实挑战走，来到上方以后呢，直接点进入，这是第229，然后打开地图，来到最左边这个锚点，这里稍微往下面看，然后慢慢的左转，这是第230，然后打开地图，传送到亚努斯之门，还是来到左下方这个锚点。传完了以后呢，回头往地图的西南方向，这边有个洞，也是穿过屏障，然后来到洞穴里面。这里我们可以提前切一个双手剑角色，然后走到尽头会看到一个大石块，开一下元素视野，然后双手剑直接打碎，这是第231。未完待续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